那我们现在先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，鼻法下陷得很严重，好，再一次用力的吸一口气，好，鼻孔有缩小，那请你把鼻舒眠打开，我们这是钛合金做的，可以任意的调整角度，你把它放到你的鼻腔，对，直接放进去，请你再用力的吸一口气，我真的从0到10，你觉得它加了多少能量？是真的还是说给我开心？是真的。你以前有没有这么顺畅过？没有，它会不舒服吗？会，你感觉怎么样？现在？就是没有会有硬感，对，就是可能睡觉的时候就会一定会睡得比较长。哦，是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是，那你影片可以让我分享吗？在网络上？可以，谢谢啊。好，等一下，你再用力的吸一口气，哇，那鼻孔就没有缩小。